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小璐捡肉。今天这期视频可能拍的这个时长会比较久，因为咱们收了一批所爱的录音笔，一共是分4个型号，然后还有颜色、配置什么的不一样，所以说想给大家讲清楚，这个视频拍的可能啰嗦一点。首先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21所爱数码录音笔21，这是一个型号，然后分2个颜色，红色还有白色。其中呢还有这个16G、8G 是2个配置，然后还有22，这个的话是22。收回来大部分都是没有拆封的，就是有这种塑封膜，有一些呢是咱们抽查的时候把这个塑封膜直接去掉了，里面都是新的。还有一个型号是23，这个屏幕要稍微大点，白色还有黑色。8G、16G， 最后一个型号的话是25，这个是金属机身，型号是25，然后也是2个颜色，同样的也是有 8G 还有 16G。这样来看的话，这一批货大概分个12、3款。一会儿的话，咱们就一样一个拿到办公室，详细的给大家说一下，保证让大家都能看明白。我记得是有一个拆封的。给大家找一下，里面这个配件啊也是非常的齐全。你像充电线，还有数机线，包括耳机，还有那个转接线，里面都有。给大家大概的看一下啊，所爱这个都是原装正品，直接从工厂里面拉出来的。打开一个给大家看一下里面这个配件，这个21咱们是50多收过来的。像有这种收纳包，这个收纳包还是个皮的。就是做工品质还是比较好的，都有这个所爱的 logo。然后这个是一个 AUX 转接线，可以直接插到手机上，或者是插到音响上，还带一个耳机。最后这根线的话就是充电线、数据线，可以直接插到电脑上下载啊，或者上传这个录音，包括 MP3 音乐什么的都行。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做工是非常非常好，毕竟也是个品牌嘛，所爱。然后按键就是操作比较方便，比较简单。现在咱们一样一个，然后拿到办公室，把这几个型号整理一下，汇总一下，给大家详细的说一下咱们收过来的这个所爱的录音笔。好，我现在每个型号、每个颜色都拆封了一台，给大家看一下。然后这边呢也是整理了一个表格。一共是4个型号，分很多颜色。首先看一下这个21，红色还有白色；22是黑色还有死色；23、25，包括内存全部都分出来了。咱们最低的这个是21，50多收过来的，它是2个颜色，这个的话是红色。这个录音笔啊，其实用途是非常非常多的。孩子上课可以把老师讲的那个课文什么的，是吧？在课堂上讲的话可以录下来，然后有不会的回家复习用。包括开个会议啊，在公司里面开会也可以录音，是吧？就是用途还是比较多的。然后之前也有很多粉丝朋友问我有没有就是录音笔，这次咱们直接一波，是吧？这么多型号供大家选择。这个是21。然后还有22的话是2个颜色，然后有 8G 还有 16G。这个是22，按键的话是触摸的，它侧边这个按键很少。然后这个做工看着更精致一些，是吧？我这边呢也查了一下资料，这个所爱的咱们收的这4款录音笔全部都支持降噪录音，就是它会自动的把一些杂音呐，或者噪音过滤掉，然后录一些人声什么的，就是录的是非常清楚、非常清晰。对比咱们用手机的录音，肯定是要清晰很多。接下来看这个23的话是有黑色还有白色，大家看一下更喜欢哪个颜色。我感觉这个黑色的好看，只不过黑色的这个背面啊是有点这种发黏。然后因为库存的缘故，不过所有的电池呢，我是挨个的去测试了，就是随机抽查，都没有任何问题，完美状态。
充满电的话，就是待机时间也是比较久。这个是白色，白色的话也好看，反正各有各的特色，看大家喜欢什么颜色。这个做工很精致啊，就跟咱们之前用的那个 MP3 一样。最后说一下这个25，这个型号的话就是25全金属机身，这个拿在手里面很有质感，有黑色的，还有银色的。看一下两边这些键，它们都是支持一键录音，包括可以接个耳机，然后这个的话还可以扩展内存，最大支持32G 的内存卡。它本身机身带着8G 或者16G， 然后如果感觉不够用的话，可以再外插一个内存卡。这一共是4个型号，都给大家展示了一下这个样式。咱们就是首先说一下样式，其次呢，咱们就开机说一下功能。这个是201的盒子，这个包装还是比较精美的，是吧？还是那句话，录音笔现在用途是比较多的，孩子上课什么的也能用得到。盒子的背面写着一些参数，还有简单的功能介绍。它是可以支持这个 MP3 音乐格式，就是可以下载一些歌曲，然后到这个录音笔里面就可以听歌了，就跟咱们之前那个 MP3 一样。这个配件也是非常的齐全，咱们刚才就是也给大家说过了，有这种 AUX 转接线、耳机，这个耳机做工还非常好呢。这边还有索爱的这个 logo， 原厂的这个耳机，里面还有这个充电线，也可以当数据线使用，可以在电脑上下载一些歌曲啊，是吧？那个小说下载到咱们这个录音笔里面也都可以听。还有这个收纳包，这个收纳包就有点皮质的感觉，很精致。看索爱的这个 logo 也有。这个收纳包的话，只有21还有22有，就是这种长条的录音笔。目前这个23那个屏幕比较大的是没有发现有那个收纳包，21、22有这个收纳包。咱们现在开机，开机速度还是比较快的。开机以后，这个界面也是简单明了。咱们收的是专业的这种数码录音笔，侧边有一些按键，可以上一曲下一曲，包括标记一下，是吧？一键标注，还可以设置。咱们看一下这个录音笔都可以设置什么东西，这些啊，在这个说明书里面都有详细的说明。其实咱们视频啊，也不用拍的这么详细，但是就怕大家看不懂，咱们就拍的时间有点长，大家耐心看完行了。首先是这个录音的这个来源，还有格式、比特率，还有灵敏度，包括定时录音、声控开关、声控的灵敏度，还有这个录音监听、分段录音、录音灯的开关，这里面都可以设置。还是那句话，咱们收的这批这个数码录音笔啊，它就属于专业的那种录音笔，里面可以设置的东西很多，像这种比特率啊，还有这个声控录音，就是有声音的话它会自动录，没有声音的话它就自动暂停。包括这个录音格式也可以设置2种格式啊，这里面都是可以设置的。这个是比特率，比特率越高的话，就是录的这个声音越细腻越好，理论上是这样的啊，就跟咱们照相那个分辨率道理是一样。还有这个灵敏度，然后上边这个键往上一推的话，就是一键录音，推上去它就直接可以自动的录音，然后推下来就是自动保存，就是非常的简单，非常的方便。然后左侧还有一个键，这个键的话是一键标注功能，就是遇到比较重点的录音，是吧？就可以摁一下，就是可以标注。现在就是录音开始了，这个录音灯也是亮起来。大家看一下，咱们现在演示的这个21是16G 的，然后这个显示屏这儿大家可以看到，就是显示可以录音的时长是72个小时，就是大家可以换算一下，16G 录音72小时，然后8G 的可以录36个小时，是吧？就是这个道理。长按的话就是关机。这个是21，
咱们就是大概的演示一下，就不具体测试了这个录音的效果。接下来就开始说一下这个索爱的202录音笔。202跟201它俩这个功能啊都大同小异，其实这4个型号啊这个功能都差不多，只是有些这个功能比较多，像203就是功能比较多一些，这个明显要比201要精致。这个按键是触摸的，触摸按键，然后两边这个按键是比较少，实体的按键比较少，可以大小音量，播放暂停，可以返回。这个死色的202这个录音笔，就是拍视频之前我是单独的测试了，这个录音的效果是非常非常好，就是100多米的这个声音它都能录进去。咱们视频就不实际测试这个录音的效果了，因为这个时间限制是吧？本身这期视频拍的这个时间就够长的了。然后里面这些设置呢跟201也差不多，只是说它这个做工呢要更好一些。同样呢也是可以一键录音，还可以锁定，我感觉这个反应速度更快一些。然后这个是8G 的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录音的时长，可以36个小时是吧？就是可以连续录音36个小时。当然也可以设置那个什么比特率，理论上来说的话，这个比特率越高，它应该这个时间越少。就跟咱们刚才已经说过了嘛，就跟咱们这个照片包括拍视频这个分辨率是一样的道理。你拍 1080P 的，它肯定就是占的内存比较小，如果你拍 4K 的，那占的内存就比较大，这个道理大家应该都明白。202是2个颜色，还有黑色的，大家看一下这个效果，这开机速度很快，然后也是这种触摸的按键。大家更喜欢这个死色的还是黑色的呢？个人感觉就是黑色的还好看一些，然后那个死色的呢还洋气一些，是吧？每一个其实都好看，它这个做工非常精致，拿在手里面跟艺术品一样。而且这个是可以下载 MP3 音乐，咱就不录音，当个 MP3 这种播放器是吧？出去跑个步啦是吧？带着这种东西啊也挺好，很小。接下来咱们就说一下这个索爱的203录音笔，这个的话就更像一个 MP3 了，好像 MP4 是吧？这功能是比较多，然后可以扩展内存，可以插内存卡，上边这个推上去就是开机，黑色的还有白色的。然后面板的话也是金属的面板，做工是非常非常精致，这个咱们拍视频大家应该看不出来怎么着，实际来看的话就是做工非常非常好，功能也是比较多，是这4个型号里面功能最多的。这个屏幕也大，2寸的屏幕，可以播放音乐。录音笔本身呢里面自带的一首歌曲，这个黑色的我没有下载，那个白色的我往里面下载了几首歌曲，一会儿给大家看一下。看一下这个白色的我下载了4首歌曲。索爱203这个录音笔拿在手里面就会有种穿越的感觉，好像上初中啊流行那种 MP3 是吧，都是拿着这种东西听。还可以看这个封面，这个歌曲封面，这边左边这个键是收藏，可以收藏这个歌曲，充电的，然后扩展内存，内存卡可以插在里面，最大支持32G。这边是一键录音，推上去就是一键录音，然后音量控制，大小音量，这个按键是非常舒服，还有一键标注，做工非常非常好。这个203我是比较喜欢这个啊，屏幕够大，然后功能也够多，还有电子词典，都不用联网就直接可以查单词。孩子用这个比较合适是吧？初中生、高中生不让带手机的话，学校那可以带个录音笔，那没毛病了啊。可以查单词，我们查个 hello， 刚才是随便打了一个英语字母，它没有那个单词。看翻译这个 hello， 我就直接可以翻译。
它这个功能是系统自带的，不用联网，就是直接可以使用。再查一个嗨，看它都可以直接查询，别的单词咱们也不会了，随便输入一个，反正基本上所有的单词它都可以查询，就相当于一个电子词典。上学的时候不知道大家知道不，那个电子词典就是书嘛，还得翻去找。你看这个有这个的话比较方便了，还带收音机功能，包括电子书也是可以看。这个是我自己下载的，给大家看一下大概的这个效果。屏幕清晰度也是比较高的啊，这个可玩性就比较高了，是吧？同样也是几十块钱收过来的，这个23，我感觉是非常非常捡肉。就这4个型号，哪一个拿起来也都是捡肉，因为这种专业性的录音笔，咱不说那种贴牌或者是一些不知名的，也得最少100、10块吧。索爱的这个也算是国内的大品牌，它比市面上一些贴牌什么爱国者啦、什么纽曼啦要好很多。有日历，还有设置。文件管理里面是可以看咱们所有的文件，然后设置里面也可以设置很多这个参数，包括这个显示屏的亮度，还有语言、日期，你看都可以。语言的话，这个还支持很多种语言啊。信息可以查看这个磁盘空间、剩余的容量。咱们现在这个展示的是8G 的。还可用7个多 G， 型号是23，这个型号可玩性是非常非常高啊，显示屏呢也是够大，可以下载一些歌曲当个 MP3 听也没问题，是吧？然后呢，它也是一个专业的录音笔。咱们收的这4款索爱的录音笔呢，全部都支持外放，都有扬声器，然后也可以插上耳机，都行。然后每个型号呢也都送这个耳机，盒子里面都有这个送原厂的这种耳机，然后插上去就可以听歌，或者是听一下自己录音录下来的一些东西。前面我也已经说了，这个录音笔的用途是非常多的。现在孩子上学不让带手机是吧？但是这种录音笔是可以带的，可以让孩子带个录音笔去学校，是吧？在课堂上把老师讲的这个课文呢，讲的课可以录下来，然后有不懂的可以翻回去听一下，这都是比较好用的。包括公司开会是吧，还有需要录一些证据举证的那些资料，也都可以用这个录音笔，用途很多，大家可以发挥想象，看一下自己能不能用到。最后说一下这个25，这个25这个型号跟咱们前边拍的那个21、22，它们功能啊都是一样的啊，这3个都是一样，屏幕呢大小也都一样，开机的话往上一推就直接开机。侧边有一些按键，这个 M 这个键呢就是设置的这个菜单，可以设置，包括大小音量啊，然后这个上一曲下一曲一键标注啊，都是一样的。只不过这个25的做工可能要更好一些，因为毕竟它全金属的机身，而且是可以扩展内存的，可以插个内存卡，支持32G 的内存，然后也是支持一键录音，前面这个按键长按的话就直接可以录音。然后25的话是双麦克风设计，360度拾音，就是说这个录音的效果会更好一些。这个是灰色的，还有一个银色，也是有2个颜色，就是看大家更喜欢哪种风格，是吧？25这个是偏商务一些，然后23这个呢功能是非常非常多，然后我也是比较喜欢这种。那屏幕也够大，咱们收过来呢也不高，几十块，挺好。然后2个颜色，黑色还有白色，
然后这个黑色呢，刚才我已经说了，它这个后壳呢是多多少少有点粘手，因为毕竟库存，它这个材质的问题，然后看着有点显旧，但是咱们收过来都是全新的，这个大家可以放心啊。前面没有问题，就是后边有点指纹沾指纹这种感觉，不过拿个橡皮什么东西一擦应该就好很多了。咱们李小璐捡肉收货呢，包括实拍视频，就是有什么说什么，咱们就是实事求是嘛，大家所见即所得，是吧？该是什么情况呢，会给大家讲清楚。好，大家看一下咱们收过来这个索爱的录音笔怎么样？最低的呢是这个21，这个50多，然后最高的是23，这个屏幕大一点的是70多80多，大家更喜欢哪个型号？喜欢这个视频记得关注一下李小璐捡肉，后期有更多更好玩更便宜的东西我会分享给大家。拜拜，我们下期见。